就是很好，很亲民啦，哎。 候选人如果能够为下一代着想的话，办这活动，我觉得很有意义啊。来为咱大家百姓认真来服务，互咱台中市的市民会到每日过着真好的日子，真快乐的日子，真好生活的日子。豪哥，你不是到夜巡这个我们中西区，然后呢，这个发现问题、解决问题吗？给扰民大家啊，你忘掉了你的愿望，好，让我来完成你的愿望。等我一下哦。好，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们，如果有任何困难，可以到服务处来找我哦。嘿嘿嘿，有困难都找他哦，嘿，没困难也找他哦，都找他，都找他。哦，小朋友，这个是什么？ 因为中区是第一个都市计划的发展区，好的，用创新的方式来让经典的地方能够重新的再发光，用台中市迈向零弃养的目标，这些没有饲主、没有主人的，能够回归于家里，属于中西区的专属宠物动物园。